我说小殿下，你回来以后就没吃没睡过，就知道哭，你是要把我愁死呀？你愁什么呀？姑姑都不管我了。哎呦，小殿下，米谷也是从小看你长到大的呀。要我说，你喜欢谁，不喜欢谁，还不是你自个儿说了算。继任女君又如何？和喜欢东华帝君又有什么关系呢？你不懂，如果我继任女君，就只能待在青丘了。谁说的？难道不是吗？姑姑嫁给太子夜华，就不能做女君了，一定要嫁去九重天。当然不是啦。你糊涂了。哎，你才糊涂了，我的小殿下。姑姑为什么要嫁到九重天去啊？那是因为太子夜华是未来的天君，是天下的主人，所以姑姑要离开青丘，一定要嫁过去，因为姑姑是要做天后的呀。是啊。可东华帝君是什么人呢？是过去的天地共主，早就已经退了。他要是到哪里去，或是待在天上，谁管得了他呀？你说是吧？是啊。所以呀，你就算做了青丘女君又如何？这根本就不是一回事儿。在我看来，你要是做了女君还好，青丘女君以后有更多的机会到九重天议事。到时候啊，你往西面那么一站，帝君在东面那么一坐，每日两两相望，时间长了，不就什么都有了吗？倒也是哦。在米谷眼里啊，你跟帝君缺的就是时间。你跟他才认识多久啊？帝君不就在凡间对你动了心了吗？要是等时间更长了，帝君怎么能不对你动心呢？嗯，对呀。快，咪咕，别耽误了，快去把青丘女君的礼法典籍给我送过来，我现在就要看。这才是我的小殿下呢。等着，我去地窖给你办啊。小殿下，这都一整晚了，要不先歇会儿？啊，姑姑很快就要与太子完婚，我这边也不能耽误时辰，早些看，早些继任，也早些到九重天去朝会。就这么少啊？啊，这些仅是一小部分，都是过往青丘的手续。这些你先看看，余下的都被姑姑扔到地窖里去了，有些潮，我先去晾晾干啊。嗯。司命，小仙听闻小殿下要承袭青丘女君之位，特来献上薄礼一份。什么礼？小仙近日翻阅天族史籍，找到一些有趣的东西，便连夜赶来献给小殿下。又是史籍啊？此史籍非彼史籍，是关于当初帝君还是天地共主时的记载。或许这里面的东西对小殿下有些用处。写东华的。这典籍里写的，可否都是真的？当然都是真的。难怪连姑姑都劝我放下他。你给我看这些，也是要劝我吗？小仙只是觉得，小殿下理应知道一些真相，
帝君他老人家，并非对小殿下心寒，只是在小殿下还未出世前，他就做了如此决定。帝君对小殿下，并非无情。那一趟下凡历劫，帝君并不是为了尝尽人生六苦，而是为了还小殿下一段姻缘。在天宫，帝君因天命所缚，不能与小殿下相伴；倒是凡间，还可借着历劫逆天而行。虽是短短数年，帝君对小殿下，却也是真情实意。这些就是小仙想让小殿下知道的真相。帝君他是为了我才下凡的。不错。所以，太子殿下在去凡间历劫前，就已经派你们去守住弱水与异界。不错。我愿方才归来，异界就开始动荡，莫非要有什么事情发生？不想再见到你。帝君，你怎么了？你这一扑用了3成仙法，太过凌厉。难道司命说的都是真的？你从凡间回来之后就没有了法力？不错。那你为什么不告诉我呢？有什么可大惊小怪的？为什么不能大惊小怪？像你这么厉害的人，要是没有了法力，如果有一天遇到危险的话，我在天宫能遇到什么危险？本帝君是因为定下了60年生死劫，却早早返回天界，才暂且失去法力。就算是我，也不能逆天而行，你知道吗？不过，最多1、2年也就好了。解释清楚，你可以回去了。帝君，你不理我，是不是因为3生石上没有你我的名字？你如何知道3生石的事？是哲言还是墨渊告诉你的？或者是你爹？但是他答应过我，绝不会告诉你半个字。都不是，是司命找来天族的史籍，上面记载了你禅让君位的事情，是不是真的？你自己亲手在3生石上毁掉了自己的姻缘，没有回旋的余地了。我不信。不信也无用。3生石定天下姻缘，上面不会有我的名字出现。不只是你，任何人都不会和我有姻缘。不信。
要再胡闹了。我就不信三生石上不能有你的名字。金秋护卫每一条都能用作执念化成一个法器，我要去三生石上刻上你的名字。那时四海八荒，战事不断。帝君身为天地共主，定仙神之律法，掌六界之生死。为了让自己无懈可击，亲手毁去了自己在三生石上的名字。这三生石是定天下姻缘的，在那上面没有了名字，此生都不会有姻缘出现。所以，帝君无论在世上活多久，终将是孤家寡人。他不是真的没有七情六欲，只是那三生石没有他的名字。无论发生什么事，对他来说，都只是一场孽缘。小天下，孽缘是什么？明白吗？就像是你们在凡间经历过的一般。你和帝君的感情，此生都不会有善终。帝君，东华帝君，你的名字在哪？在哪？百方球，我看到，我看到。怎么会是这样？不可能！怎么会是这样？我爱的是东华帝君。小殿下，听小仙一句：你若再执迷不悟，逆天而行，对你没有什么好处，对帝君也不会有好处。你们在凡间相伴数年，这在天上也不过就是数日的缘。
别跟着我。上神，睁眼上神，四叔，四叔，我真糊涂，他们都去昆仑虚了。哎呀，姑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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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你们是？哎，这不是17的侄女吗？对，这是我家小殿下，我是姑姑狐狸洞下侍奉的迷谷小仙。我家小殿下断了狐狸尾巴，高烧不退还不醒，我这是找不到遮颜上神，只能来昆仑虚找姑姑了。来，随我来。怎么还不来啊？他们怎么还不来啊？放心，我已命人去找了。哎，他醒了，小殿下，你醒了，是不是很疼啊？17，迷谷，到底怎么了？从昆仑虚回来的时候不还好好的吗？还不是因为那个东华帝君，小殿下哪次受伤，不都是因为帝君？什么意思？司命把他抱回狐狸洞时，说他割了自己的狐狸尾巴。四哥，你看这孩子，真的是不把自己性命当回事的丫头，快想想办法给她止疼啊！这种断尾之疼，疼也能把她给疼死。已经止疼了，你们都别说了，你们先出去吧。帝君此刻又来做什么？小五，对帝君讲话要客气一点。何况此事也算不得他的错。你不是也知晓吗？那3生石，三生石又怎样？帝君，你明明知道自己不能招惹情债，就该早点拒绝我们家小九。我们九尾狐一族全是死心眼儿的性子，一生认准谁就是谁。你招惹他，让他喜欢你，你又告诉他不能与他一处。帝君这是要唱出戏吗？抱歉。事到如今，抱歉有什么用？他的断尾之痛，你能替他受吗17，帝君也有他的苦衷。好，我不说了。好了，他也算醒了，只是有点神志不清，进去看看他吧。心心念念的东华帝君。
陛下，九儿，你陪九儿回来，九儿很开心。可是你全身都淋湿了，九儿也很难过。我们以后等雨停了再走回来，好不好？好。假的。什么假的？我叫你陛下是假的，你是帝君，东华帝君。你还是这样好看，你在凡间的样子有些丑。是吗？本帝君会丑吗？逗你呢，你什么样子都好看。我喜欢你好久了，我为了你，连尾巴都割了。在梦里，在梦里你也该还我了。回忆中泪湿透了清风，就算没有如果，真心无法诉说，那思念也会追满月色，融进泪的温热。心动的那一刻，就算飞蛾扑火，也勇敢地痛着，深深地爱着。就算没有不要告诉他，我曾来过。那思念也会追满月色，融进泪的温热。爱上你那一刻，也许没有结果，我也无怨无悔的为你执着。昨夜果然是一场梦。你醒了，小傻瓜。不许再做傻事了，啊！竟然敢把自己的尾巴断了，还好有折颜在，要不你就是我们青丘一族第一只8条尾巴的小狐狸了。我爹跟我说过，九尾狐的尾巴有很多用，所以我想试试，它能不能在3生石上刻上我和帝君的名字。该说的话我都说完了，
现在什么都说不出，只能叹气了。姑姑，你猜我昨晚梦见谁了？反正肯定不是我，对吧？今天就让米谷陪你回狐狸洞好好休养。等我把师傅闭关用的丹药炼完了，我就回去陪你。啊，不许再做傻事了啊！姑姑，你放心，断尾过一次，就仿佛死了一回。有些事情，忽然我就明白了。突然瞧不上他了？不，来日方长，我肯定会找到办法的。